有小伙伴私信我说今年也要到海边来玩，说问我赶海的时候有什么需要注意的没有？那反正快到5一黄金周了，我就专门录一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，然后在海边赶海也好，洗海澡也好，需要注意的事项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日照有3宝哈，蓝天碧海金沙滩。日照的沙滩质量在全省应该算是最好的了吧，有着很优质的赶海资源啊！一家人带着小桶、小铲子，退潮的时候在礁石区拾贝壳、海贝的感觉，那是非常浪漫和美好的。所以来日照赶海，这个是必备的一个旅游项目。来日照之前呢，你就应该知道大概的涨潮和退潮时间，合理的安排好你的行程，不然别来到了海边。在不是退潮的时间你就蒙圈了哈。在工具方面呢，小水桶、小铁铲、小耙子当然是必备的哈。但如果你没有买到小铁铲或者小耙子，那就直接带个平口螺丝刀嘛。这个平口螺丝刀和你说赶海神器，什么都能弄了了。着装方面嘛，就是最好是穿个长袖 T 恤，戴个鸭舌帽哈。以防晒伤，不要贪图一时凉快，把那个臂膀暴露在阳光之下，那个晒伤之后吧，皮肤很刺痛啊，还脱皮，非常难受。赶海的时候最好戴副手套，穿上运动鞋，尤其是去海蛎子多的地方啊，一定要注意海蛎子的外壳呀，真是跟刀子一样锋利，如果光着脚下水很容易受伤。如果不小心划伤了手，也可以将手直接放到海水里，一会儿就好了。海水本身在一定程度上就可以起到消炎的作用，当然你带个创可贴也是很好的啊，以防万一嘛。最后就是最重要的了，就是安全问题。那个海边的滩涂地势都比较平坦，大家看看啊，这就是洗海澡的地方，人在那里很容易遭受雷击。如果是天气预报说有雷雨，那就不要去了，避免成为人肉避雷针哈，这个一定要记住了，非常危险哈。到礁石上玩的时候也要注意潮汐的变化。看到前面的礁石了没有？退潮的时候这个礁石就露出来了，就整个海水退下去，这个整个礁石就会全部裸露出来。然后你要是赶海的时候，就不要上这礁石上面去，你就在礁石下面，因为那样的话，海水要是涨上来的话，是吧？你就试着脚湿了，然后你就知道海水涨了，然后就走到岸上来了。如果你在上面的话，玩的尽兴的话，那个时间过得非常快，你知道吧？你一不注意，那海水涨上来就把你困在那个礁石上了。所以大家赶海什么注意一下哈。游泳的时候呢，尽量在人多的地方，不要游得太远。下水前呢，尽量做一些运动，就是避免那个下去之后在水下抽筋嘛。出海钓鱼也是，你要提前准备好水、食物。晕船的人你就最好不要去了，上船那个一定要穿上那个救生衣。还有一个就是防中暑、防脱水哈，就是海边最不缺的就是水，最缺的也是水。如果是自驾游的话，最好提前在市里买好饮用水。当然了，海边也会有卖水的，价格相对于贵那么一点点哈。虽然都不在乎这几块钱，但毕竟出来玩就是为了开心嘛，别再因为买了几瓶水多花了几块钱，有种被宰的感觉，影响自己的旅游体验。这是一个海上救助中心哈，如果那个在海上游泳的时候出现什么险情，然后就他们出动。好了，就跟大家分享这些吧，如果有什么不足的地方，还请大家在评论区补充。谢谢大家收看啊，再见啊。